大家好，现在呢是这个长寿花的开花旺盛期啦。不过就有很多花友呢，已经陆陆续续的购买一些花花草草，就是长寿花，回去为自家增添一些绿玉啦。它呢品种特别的多，可以任挑选。不过就有花友私信说了，他说自家养的长寿花，就是买回去之后呢，最近啊出现了一个叶片萎蔫，就是发软了，甚至倒伏的现象了，就是这些花朵啊，就是软趴趴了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引起的原因也是特别的多的。首先说一下第一个的话呢，你是不是买回去了，然后直接给它更换盆土栽种？因为呢这种情况的话呢，最好呢是给它适应一段时间，一个星期之后呢，适应了你所在的位置环境之后，再给它重新换过一些新肥料就可以了。不然的话，你买回去直接给它更换的话呢，它就会出现这种情况的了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盆土长时间积水，有很多花友呢，特别一些新手啊，买回去呢，担心它缺乏水分，就长时间进行浇水，浇灌水分一多了，它就会出现一个倒伏萎蔫的现象。所以像这种情况的话呢，就是以偏干为宜啊，因为呢，这种是比较耐旱的一种植物，长寿花。第三个呢，就是买回去之后呢，就是把它放到外面啊，如果一旦出现冻害了，它也是会出现一个倒伏萎蔫的现象，到最后呢就发现这个叶片被灼伤了，就干枯了。所以呢这几点原因呢，也是会引起一个长寿花倒伏萎蔫的情况的。这时候呢，咱们可以给它进行喷洒一些高纯度的磷钾肥就可以了。所以买回去的长寿花一定要按照这三点去养护就可以了，不然的话呢，它不单单倒伏萎蔫啊，最后养着养着呢，这个花朵啊就会出现慢慢干枯的现象的啦，就形成不美观的现象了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呢就跟大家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好，下期再见。